是有听说，大家好像都有准备一些，自己有准备好是吗？就是有看到大家就是有准备了很多，就是自己在那练习啊，谁在这里？多很多，从哪儿听来的小道消息？多很多，我四年前才知道这个。我差不多，差不多。然后呢，你们做了哪些准备？思想准备。心理准备好，顺便说一下做了哪些思想准备？被拷打的准备。好，刚刚有成员说到心理建设，是谁？主要是锻炼素质，学习一下。今天嘛，是我们2023年就是到来后第一次来拍摄和我们舞台相关的内容，今天也会在这里和成员们一起开启我们今年一个全新的舞台系列企划。那么大家记得我们上一个的系列企划是什么什么系列？进化论，经历了4年多的时间，完成了进化论。那进化论每一次呢，都是成员以个人的单位。进化论，进化完了吗？应该是个人应该进化差不多完成了。然后呢，我们新系列的开启呢，就是第一次的这个 battle 的内容就和之前完全有一点不一样的地方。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整体的内容和规则，好吧？小组对决分别分为4轮比拼环节，成员们根据设定好的对抗人数，组成最终的竞演小组 best team。首场竞演比拼组合分别为4种形式。首先进行的是选择环节，根据抽签产生的先后顺序，成员们依次进入，个人选择是1，个人选择是2，填写完成的成员进入等候间等待。在就是这个新系列的舞台企划是在之前进化论的基础之上，但是更加注重练习生们的团队协作能力。哪些是团队协作能力？有成员有考虑过吗？有想过吗？意识形态的统一。各项就是意识形态什么意思？意识形态就是道法书上的意思。道法书上的意思，我也不知道，就是从书上看的。好的，那么我们所说的团队协作能力啊，有的时候是有一个就是包含自我分析判断，还有对他人就是其他成员们的能力分析判断，还有就是对于整个团队组成的正确认知。那么还有包括就是我们成员的一些团结能力和一些创造能力，也就是说在最后这个阶段更注重除了自我以外的一个整体团队。那么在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里面，有了这个意识，更利于成员们一步一步走向最终我们3代成团出道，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结果，好吗？那么我在这里有给成员们简单说一下我们的2v2舞台和就是4v5舞台两个的形式。因为这两个舞台呢，我们是不会给成员们提前说到我们的表演舞台的曲目，成员们一定要考虑自身的一个就是优点和特长，和自己要找的就是组合同伴他的缺点和特长，两个人组在一起要形成一个更完善的一个舞台。人越少的舞台越考验成员们的就是综合指标能力。好，成员们现在有没有任何疑问？队员没匹配上怎么办？我们先说一下就是2v2部分的规则吧，好吧？按照前后填写的顺序，顺位出现的第一组互选组合则视为组队成功，若出现超过2组以上的双人小组，最后出现的一组需要向前面其中一个小组发起组合挑战。若 A 与 B 并非互选，且出现了超过2位成员选择 A 成员，则触发热门选手反选环节。那就是对于2v2环节还有没有什么疑问？没有，没有了是吧？然后呢，我们有疑问，老师。好，你说，就是一共9个人，那有一个人呢？他如果说没有组队成功，他就也没有办法参与到就是后续的这个 battle 里面。啊，就看着呗。根据成员填写的意愿单，会分别出现2个组合的选择名单。在互选名单中，出现次数最多的前3名成员和前2名成员即为成功组队成员，剩下的成员们
进行个人片段考核展示。现在请同学们来上前抽取你们的顺序签。我交给命运，你们先抽。哎呀，当时没什么，没什么好掉的。第一回抽到三，好数字，我麻了。哎呀，糟了，谁是二？我是二，这就是命运的抉择呀！我是一，啊！我觉得最后一个球到那个，啊！第一个进去啊！张子宇，来吧！怎么这么快啊？我去哪儿啊，老师？天才知道，我一路走好。我那个，这是真的。老六，我第八个，老六，我第五，我第一。主要是我们八个人抽完之后留了个你。刚刚听到你在门口尖叫了一声，怎么了？不是很想第一个进来，我想五之前一之后进来。但是没想到自己抽到了一哈。为什么不想第一个？因为压力很大。好，那你现在就是这个选的二 v 二吗？啊，就是你不想参与到二 v 二是吗？没有没有 ，OK， 是不是可以不选吧？可以不选的。那现在就是你想参加二 v 二吗？想。有，张吉、左航、张君豪，在不了解这个规则和这个 battle 规则之前，可能更倾向于张吉。但了解规则之后，反正我们两个如果抽到了舞蹈要记，然后就第一选择可能是张俊豪，毕竟和他之前也合作过。我现在可以告诉你一个小秘密。好。什么意思？我告诉你这个秘密就是很重要。但你得表演一个节目来交换，对我选曲来说有很大帮助，很大的帮助。选队友也有帮助吗？很大的帮助。那我需要表演什么类型的节目？让我们都觉得很不错的节目。不是，那我如果不表演这个节目，我就直接选了。哦，对，你可以直接选，你也可以不用交换这个秘密，这是一个隐藏环节。老师，这个秘密是什么？是这个歌曲类型？是我可以告诉，精准的告诉你，就是到时候你们 battle 的时候是有哪些类型的 battle。什么节目？迷语我，这个东西不是跟喝水一样吗？这不就是迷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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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s you and 迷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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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s you and 迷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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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s you and me and you。转圈子没有人的嘛，老师我。迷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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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s you and 迷语迷语。Miu Miu, it's you and Miu Miu, Miu Miu, it's you and me, and you. 好的，然后现在有一个第二个小要求。OK。我们告诉你了这个事情之后，你不能告诉其他成员。不是，那万一我们每个人都有这个环节？不会。OK， 好的。好的，那么我们这一次呢，就是二 v 二 battle 环节，我们的签儿的这个内容只考核两项内容，我们只有纯唱和唱跳。这两个它的这个内容笼统的是归纳了二 v 二舞台和四 v 五舞台都有的。我更倾向于五人组，我一开始以为是乐器节目，就是乐队，我更倾向于是之前我们笨小孩的道歉信的五个。他说他抱歉了，人们的期待，抱歉了，时间的阻碍，没办法照你的想法去盛开。现在我可能看一看。二 v 二 battle， 我要参加。最想合作的成员：张吉、
你优势，因为他 battle 只 battle 唱和唱跳，这两个里面都有唱，所以唱应该比较主要。而且两个人都不在，他唱跳的概率不大，我是纯唱，所以我选张迪。四对五 battle， 我要加入五人团。最想合作的成员，我要选张俊豪、苏振浩、张杰、朱鑫五个人，五个人队形好排一点，所以我选五个人，还没分出部分先后。不行了，这个快上了，毛哥。十分钟一个人，二十分钟一个人。你看了的？二十分钟一个人。跟我暴力差不多。二十分钟一个人。二九，一百八十。好的，彤彤，那现在可以给我们简单说一下你心中理想的想要合作的一些人选吗？我要不给你看点以前你跟其他成员合作的一些舞台。看一点点吧。一点点。啊，这个就是随机的吗？哎，音量就受不了了。哎呀，我受不了。感觉好了，我差不多知道了，我差不多知道了，是一点点就好了。这是什么呀？我，哎呀，这个好像这个蚂蚱，我受不了了。哎呀，我差不多了，只有两个，说一个吧，天润吧，因为在很早很早之前，就想跟他合作一下，有一个这种，互补也还可以，这个是四人，这个是五人，抽出来的是，让我看看，居然是五人。实在是想不出来。坤坤不会完了吧？哪有那个快呀？坤坤啊，他爸爸是一姐盲选，他就闭着眼睛勾。咦，好高级啊！最想合作的成员是，说过了吧，跟他填上就行了，应该。最想加入的组合啊，这个抽签决定的，是当时跳舞，我能跳什么？哎呀，将近一年没跳舞了，哎呀，这样写吧 ，top 一，张泽宇 ，top 二。来个左航吧 ，top 三，来个天润吧 ，top 四，玉衡吧 ，OK。来拼拼图，我怎么这么脏？我怎么知道？我打开就这么脏，所以我坐在这边，你可以坐这边，这边给下一个。你们那为什么在放？How you like that？ 什么？你刚才在放 Maria。哦，我只是在看。应该没有很大的问题。哦，也就是说现在就是二 v 二和四 v 五这样子的一个组合，和包括你自己想要选择的意向成员，基本上脑海里面都已经成型了，是吗？没有。
2V2 吧，因为不知道是什么类型，就唱或者跳或者什么的。你既然提出了这个问题，我们可以就是给到你一个精准的范围。玉涵跳 How You Like That 还记得吗？不记得了。好的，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玉涵。就看这电视是用来干这个事情的呀。这谁呀？这小孩谁呀？挺眉清目秀的。我可以看着他跳吗？哎，这是哪只手啊？哎呀，看不懂了，可以说吗？那么就是我们可以告诉一下，就是哦，这两个姓氏，唱和唱跳。对的，对的，我们有一个保密协议哈。不会说的，我会给他们说是纯跳的，我给他们说这是双人乐队节目。张泽宇，然后苏新浩，就这些人，应该可以了。就是白脱了衣，等会儿白脱了又缓过劲儿来，跟我那巨鬼屋一样，啥都不怕。手机，我反应过来，我真的我直接就冲。他擅长跳舞，对，然后他可能跟我外形那些更匹配一点，这些做这些，哎，不行，哎，先把思维，这个思维，我天哪，什么人丑，就我们平时跳舞那五个吧，张俊豪、朱志鑫、苏新浩、张琪，然后呢，2V2就选。我蒙猜绝对有四和五都选的，要不然就是分开的。关键是我觉得应该你不知道那个四和五什么节目，2:1吧，5-2-4-1。也有可能，我也不知道。你去到是不是就2:2了？十一分钟。他所有的节目形式都是这种选择方向吗？哦，不是。啊，也有指定的节目。嗯，对。哦，相同节目两个人演，两队人演。不是，是两个队演不同的节目来 PK。啊，不同节目有两个不同的队伍演。对的。嗯，就相当于这是两个节目呗。那这两个双人是不能有重合到啊！我想听听其他的问题。你想听他们问的问题是吗？他们表演节目了吗？表演了呀。谁表演了？都表演了。那我能不能我表演多少个节目可以把所有的消息都知道？一场演唱会的节目是20个。20个节目才能把所有消息都知道啊？对对对，我们就可以告诉你所有。感觉没有特别理想。主要是不知道这是什么节目，所以说就很难。
判断啊，舞蹈、乐队，或者是一些其他的更奇怪的东西。嗯，也可以通过表演节目来解锁。这个节目表演能不能给我五个？就相当于演了一个，相当于演了五个，让我多问点问题。不行，五个太多了。三个。两个吧。三个。两个。三个。2.5吧。三个嘛，就是，三个。他相爱，在不会犹豫的时代，以为明白，所以爱的痛快，一双手紧紧放不开，心中的执着于未来。忘不了你的爱，但结局难更改。这2V20舞台是什么舞台？唱或唱跳，这算一个问题了。哦，对，你刚刚已经问了第二个问题了，这算一个问题了，就是第二个问题了。你选的四人组还是五人组？你猜。你想几人组，我就选几人组。搞什么隐秘秘密的？你选的几人组？你选的几人组？我们都摊牌了，你先摊牌。你先摊嘛。肯定来的先摊牌啊！你们亮出底牌，我才有保证的。不，万一我们两个其中有一个人选了五人组。你是四人组，你是选的五人组，你是四人组还是五人组？我肯定是五人组。我们两个都是五人组。去那里面啥都没有问到，就问到一个感觉不是很重要的，感觉些许重要的信息。先写这个4V5吧。四人组，你怎么才过来？朱志兴都过去了。你选了四个人还是五个人的？我选了。他们都说了吗？你们都说了。真的都说了吗？真的都说了。那你们先说，我先听听啊。我们其中有人选了五人的。每个人都选了四个人。不，其中不是，其中有一个人选了五人的。谁啊？你先说了来。对，你先说了。选了四个人的。谁选了五个人的？我们都选了一个人。你们都选了五个人呢、够狠。你说选人吗？我觉得想法选人，因为我现在还不知道，因为我现在也不知道，就是这个他那个内容是个什么类型的。这个双人节目它这个类型是什么？它的类型是唱或者唱跳。那你现在脑海里面有了有点纠结吧？可以说一下呢。苏新浩、张俊豪。因为首先我觉得苏新浩嘛，就我跟他之前也有过合作，就是有一些经验吧可能。然后张俊豪呢，其实因为还在很早之前就说过想跟他合作一次。因为首先五个人的话，首先我觉得在队形上面就是能更好排队形一点。要不我等会继续写吧。这个图，我的这部作品就交给你们来拼了。是谁的？玉涵的。就是我拼的，前面是。这是拼了多少？哪一块是你拼的？哪块都是我拼的。
我拼完交给你们了，你们帮我完成剩下的吧。这还有一块。OK， 开始填了。我先填那个五人组的吧。你最想加入的人数组合是五人。我选的五个人的是苏新浩、张吉、张俊豪、张泽宇。我最想合作的成员是张俊豪，因为其实我在苏新浩和张俊豪之间纠结，因为其实跟苏新浩就也有过就是很多次合作了，我自己也想去尝试一下不同就是没有和就是一起合作过的人嘛，所以我选择了张俊豪。你选了四人组还是五人组？你们选了什么吗？我们其中有人选了五人组。啊，有人选了四人吗？有。你选了五人组还是四人组？你们都说了吗？都说了。要不我为什么会告诉你有人选了四人组，有人选了？都跟我说一下。我们都告诉你有人选四人组，有人选五人组了。你的照片啊？你们觉得我选的五还是四？缺一个，你选的五，别人选的，我不知道，你先你说吧。我觉得你选了这个，你选的是五吗？我选的五，我就知道。哦，五人有4个了。哇，那你们看来要 battle。现在有四个了已经。哦，你们谁选的四人？都只有四个人。哦，其他都选了五人。哎，因为我最大的疑问，我就是我不知道该咋选。就不知道这个歌曲22的歌曲是哪种风格的。哦，也可以回答。可以回答。我去表演个节目。来，别。那个女孩。那个女孩。会唱吗？还。我肯定会啊。如果说不会的话，我们可以回忆一次。回忆一下。来吧。他的身上有着淡淡的玫瑰花香，认真分析着我的笑话，谁也不应该宠坏他的倔强。哪个镜头，哪个镜头，留着白色的头发，穿着蓝色的衬衫，太专心看我唱歌。我的歌声有着淡淡的玫瑰花香，认真分析着我的笑话，现在你可不可以告诉我这个曲目的风格。 OK， 好的，那就是这个的风格呢，它就是唱或者是唱跳。哦，就没了。没了。比如说就是什么，比如说就是比较轻松啊，或者是比较什么，就具体的风格有没有？没有那么具体的风格。寒心，真正的心寒不是大吵大闹。是两个节目，一个是唱，一个是唱跳吗？那我肯定选唱跳啊。然后要说就要选唱跳最想合作的成员吗？因为感觉之前你就跟几个朋友合作过，其他好像都没有合作过，所以也不是很了解。当时我想的是张吉，但是我觉得我又想就是唱跳，就他可能会选纯唱，我估计如果是这个选项的话，就是一个唱一个是纯唱，一个唱跳的话，我想五，因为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当时想就说五人组，我觉得可能五人组力量要大一些，就是以前合作的五个，就是朱日新、张吉、张俊豪、玉涵，因为其他人也没有很多合作过，我也不知道。哎呀，又到了这种环节呀、啊！哎呀，困难症。我是觉得吧，就是这个2025舞台呢，怎么说呢？其实也还好，就是想尝试一下，
就是大胆一点，尝试一些新的东西吧，就是新鲜感嘛。比如说我之前和朱日新合作过那么多次了，然后之前也给张琪合作过，然后好像就是给他们两个合作过双人的舞台。然后呢，但是呢，我又想就是选唱跳，我又不确定张琪他到底他想不想选，他万一选唱呢，他又想要唱不想唱跳呢，就是我也不知道。所以呢，我就说要不大胆一点，我就是选歌就是以前从来没有尝试过的，然后我也不知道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其实我当时好像上一次舞台的时候，我都是想说，我说我想给张泽宇合作，然后我觉得这次要我写张泽宇吧，这个二 battle 我就选张泽宇吧，然后这个四维五 battle 呢，我就是选五人组，然后五人组我选的就是朱日新，然后第二张吉嘛，张吉，然后张泽宇，还有张俊豪。就是当时我们上次舞台叫 Ring Ring， 当时那个舞台就是我们五个，感觉还是不错的。Ring a ring a ring ring a ring a ring， 会不会是你的神机声才能接？心跳的声音，我梦中的音，怕你是未听，赶快按下通话键。哎，又挂了。拉长耳朵，提高警觉，神经细胞全面戒备，你的电话绝不漏接。Ring a ring a ring， 爱的和谐灵验。OK， 那就这样。OK， 写完了，拜拜。爷来了，聪明。五人还是四人？我选择三人。六，盲猜五人。你们选什么吗？五人，你们说了。你们选谁选四人？就选四人。对不起，你是真的啊？对不起，你必须说你选什么。我们都说了。那你们都说啥？你选五人，你选五人。我选六人，我选五人。看嘛，我就你真选五人啊？我假的选五人，就都还差不多，就是二比二，就是我的人选是三个，就看他们选不选我而已嘛。但是你只能填一个人啊？那只能填一个人，填张泽宇就完事儿了。就可能思想比较统一，就是解决事情的时候效率会很快。就比如说写个词儿，就定个稿之类的都会很快。然后两个人意境也比较统一，然后。就比较有效率，我觉得是四个人可以，然后就说唱那四个吧，老搭档带来的新火花 ，Part 一有 Part 2啊，也是什么效应？等等，这适配程度还有演唱、舞蹈和外形，外形还有适配程度这一说法，怎么说？我长得像个齿轮，他长得像个滑轨，那我问了你会说吗？那我要表演啥呀？我要，不是我可以问这次舞台里面有什么东西吗？那你要我怎么给你表演？表演多长呢？一个八拍也叫表演，两拍也叫表演，或者要不我就给你读一个行了噻。然后你今天把镜头拉回来，我给你读一个。那个信息重不重要？我就只想知道你会告诉我精确然后有用的信息吗？算了，我不需要任何信息，就是。让这个过程保留神秘感才是最好的。然后看了你还得让我跳，很难受，我知道吧？跳不跳的再说，先看一遍。万一你看了就不可能 ，impossible。这样看一遍你就给我说那些消息行吧？不是三分钟全得看完吗？哎呀！哎，
咱俩就这一个是不是？哎呀！啊，暂停了，那可以说了吧？嗯，那个回答是有的。真正的失望不是泪流满面，而是言语短短，目光冷淡。我得把我面具挑出来。有、哦。左航，你到底是什么？是五人的吗？是不是左航？是不是左航？五人你听不到啊。左航睫毛弯弯，好可爱。怎么你们都要放点歌呀、啊？你们就是要表演，他要表演才能问问题。对，你们怎么没表演？我们都没有放歌，我们。放第二 battle， 我最想合作的成员是咱们四位舞的 battle， 我就是选的是四组，然后我选的就是说唱那四个人，后皮是张俊豪，后边是张子宇，后飞是朱自清。我觉得四人组 vs 五人组就还是老搭档碰出新火花，我觉得这个东西比较来的实际一点，再去换搭档的话可能会造成短时间内就还得再磨合的那种情况，然后就这样是我认为比较合理的，然后也还比较不错的，完事儿了。约眼睛平起来。五人还是四人？哦，有四人。选四啊。还是五人？这是全是五人。就一个四人，对，是秀儿，哎，不是你们现在一二三四五，你这五个人，你两个应该也是五个，那你们这不 B battle 啊？OK， 看了，好的，现在有什么问题吗？没有什么问题，目前还是张德宇吧。理由的话就是感觉合作的次数还是比较多的。我不知道，我也在纠结中。可以，哦，这个需要就是解锁。怎么解锁？什么解锁？就是在你这么多年的艺术生涯，有没有自己比较满意的？我感觉都挺不错的。我觉得还是流浪记。那现在他可以来复刻一遍吗？不是要复刻啊，要我们再看一遍吗？好的。别玩啊，全部都是你是什么？怎么不记得了？当然不记得了，老师给他放一下呢。不要放啊，好年轻啊。我实在不愿轻易让眼泪流下，我以为我并不差，能学会虚假。怎样才能够看穿面具里的谎话，别让我的真心散得像沙。如果有一天我变得更复杂，爱能不能唱出歌声？离离不如吗？想到一个大框架，是换一种歌曲风格，然后再去用不同的方式去演，方式有很多种，纯唱、唱跳。我觉得纯唱吧，他
排列一下你的顺序，那么其实你的选择答案可能就会非常清晰了。然后呢，你同时也可以考虑一下，就是另外选择成员他对不同歌曲风格的驾驭能力和程度，也就是说你对对方的这么一个预判和信任程度，那么其实你心里面就会比较明白了。我选五。呀，怎么没人啊？你好，我这些二 v 二 battle 最想合作的成员是张泽宇，然后理由呢就是综合下来的感觉吧，然后反正就是反正就选他。然后四 v 五 battle 的我选择加入的是五人组，对，五人组选的是苏俊浩、郭日新、张泽宇、张俊豪，反正就这样选择了。对，拜拜。车海来了，选的四人节目还是你？我选的六人节目，又来一个，还是双节目？我们都已经说完了，对，说完了。你说一些三节五人，我们有两个四人节目，有五个五人节目，真的、哦？对，你选的四人，我赌张杰五人，谁选的四人？你选四人，我们秀儿选的四人，你觉得是五人？你选四人，你先说，你们先说的，我们都说了两个四人，五个五人，三个四人，五个五人，明哦，五人，绝对是五人，两个四人，他们两个，你先说嘛，说嘛，张杰选四人，五人绝对是五人，我赌他五人，我赌四人，四人，我赌五人，我赌四人，好，公布答案，六，哎呀，说嘛，都说了，气氛都在这儿，哎呀，左航和他们俩选四人，王谁？四人，真的，干嘛？啊，哎呀，你又不信，你又不信，你选的几人嘛？你猜。哎呀，我们五还是四？我赌五。一，输了。真的都说了？他们刚才真的说了吗？除了左航和秀儿，我们五个都选的。真的？哎呀，我真的。确定？发誓。来，刚才这种人。OK。干嘛？老师你都不相信的？哎呀，如果你骗我，你就是请我喝一杯，喝一杯。如果他骗你，我们都请你。对。所有人请你。对。说噻。我选的是八人组。你曹、啊，你是曹操吗？这么可以？我瞌睡了，行啊。我瞌睡。说呀，真会说话。不配。我选的啊，一百人组。想知道？不用了，我猜应该有吧。主要是这个有个问题，我不知道这个节目它这个类型是什么，他们知道吗？对，他们有知道，但是呢，因为我们都跟他们签了保密协议，他们就是通过自己表演节目换来的。表演什么？什么？就是刚刚那个、哦。演一个，我选两个人，我觉得我想选苏新浩和张泽宇，然后我猜测这个节目是一个就是那种唱歌类型的节目。有人选我吗？有人选你。我选张泽宇。
我选五人组，因为我觉得这个五人组人多一点，力量大，人多力量大。刚刚我在那边的猜测，我怀疑这个是个乐队节目。我综合所有的信息，你刚刚的大部分的猜测，基本上80%都是错误。哦，那我选五人组，然后我选这个，苏星浩、朱志星、于涵、张吉，因为他们四个，就是这个上次 Unholy 也是他们几个。问这个4比5这个节目是什么类型，算难还是简单？这是什么？这样你们说有哪些地方要改善的，这样我好重新表现。不是他们是怎么表演的？贴到你身上了吗？是。不行啊！等一下，我再缓冲一下，我受不了了。等一下，我们调整个位置，要不这个相机来稍微往这边转一点。小六六，求求你了嘛！咋子？我勇敢地迈出那一步了，我受不了了，我受不了，我个人说起光头发戏，可以了吗？哎呀，我给你调一下戏，你还要调一下戏啊？好好好。기요미초코모피난조가시켜놓고쓰는거래고고소한우유한잔을기다려요谢谢谢谢。是谁选的我呀？那我选朱志星，我选张泽宇。前面那些说的你们就当忘记了就好。我选朱志星，朱志星，我觉得就是这个两个人节目，虽然我不知道这个类型是什么，你看说唱我也每次都和他在一起，这个跳舞我也每次都和他在一起，然后这个声乐的节目，虽然我们两个都没有平时怎么尝试过声乐的节目，但是我们都很想尝试声乐的节目，我觉得我们两个的这个性质是很像的，我觉得我们的默契度也很像，而且我好像从来没有和朱志星一起这个就我们两个单独这个表演过这个节目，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新的组合，新的创意，擦出新的火花，走向更远的远。我觉得嘛，苏星浩肯定有很多人选，张泽宇我都选他了，他肯定也有很多人选，而且还有一种可能，万一苏星浩选的张泽宇，张泽宇选的苏星浩呢？四为五 battle， 我觉得我2v2都和朱志星这个选一组了，他4v4怎么也可能50%要选我吧？我坐电梯，电梯线给你缆线，我一层给你按一下，对，就是那种上面我们说也是，我和当时朱志星，我一层全按了，我们从十八楼开始每一层按，什么意思？就我们跑在他前面按。电梯，然后呢？他是啥？他说罚十圈蛙跳，结果给搞忘了。我们是按了，罚十圈。我们是按了几层才来几圈？我们当时按了五层。我们罚了，我们是按了20多个。我们每层都按，我们按了3层，我哪个没层？我们每层都按，我们说句话，上一层，我们还换着来。刚刚经过这个很漫长时间的这个迈步，然后就知道了几个关键的信息，所以说这个2v2 battle 肯定是选这个朱志星。这个理由我刚刚在那边已经说了很长一串了，就是这个我现在觉得这个纸已经无法写出我内心的激动了，所以说我觉得我需要用几个简短的词概括一下就行了。
方，我写了两个，一个是默契，一个是心灵感应，就是这个命中注定。这个刚刚在那边，我本来选的是四人组，但是我还是坚持我第一个想法，我觉得还选五人组吧，因为我没有问出他的这个类型，因为我不太想表演了，所以我就选五人组。我猜这个应该是个舞蹈或者是乐队。我选的第一是苏青浩，第二是朱志鑫，第三是玉涵，第四是张吉。希望他们都选我，谢谢谢谢。好了，差不多了。哇哦！哎，你好，你好，走那么久啊？你是我们追最久的一个。对，我刚一直在那边就是挑战不可能。然后呢？你有没有换什么信息吗？对，我知道很多信息，真的。我知道，真的知道了所有信息。开挂第九个无敌。你说你干嘛了？啊？我在那边表演了几个节目，几个，是不是你可以安排我们哪些人上这个舞台？对对对，我可以安排你们哪些人不上，哪些人上，哪些人参加 battle 啊？对，哪些就这个节目也是我定的。好的，现在我们看到那个最后一位成员，他非常坐在那儿，非常的自信的样子。因为我把你的信息，你有什么已知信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吗？没有。这个是我用努力换来的，在六老师面前通过自己的努力换来的信息。现在有两个选择，第一呢就是直接大家听一下我们二 v 二的选择结果，然后第二呢或者是我们先听一下哪些成员被选择的次数。结果吧，结果。好的，首先我们先听一下选择的结果啊，就是我们先在场就是公布我们所有成员二 v 二选择的结果。这是我们最终的一个结果啊，但是我们的结果是必须得根据我们成员进去的先后次序来确定我们就是优先组成的这么一个互选组合。我们第一组互选的是陈玉坤和陈天润，然后第二组成功组队的是张吉和张泽宇，但是在这里面出现了，就是张泽宇是所以最被选择的热门人选，请张泽宇站起来。热门人选。好，然后呢，就是选择张泽宇的，就是成员分别有张吉、左航、苏星浩。好，现在请问。这在座的成员里面有没有成员就是或者张泽宇自己本人，然后有没有想找现场的成员进入私聊屋？我都选了，我就不换了呗。选了不换了是吧？然后你也不用就是再去找成员进私聊屋了是吗？OK， 那就是第二组就是张吉和张泽宇组队成功。OK， 第三组就是组队成功的是朱志鑫和张俊豪，但是。朱志鑫其实被两位成员同时选择，一个是张俊豪，一个是于雨涵。好，那么现在请朱志鑫站起来。然后朱志鑫，你是否选择跟以下两位成员进入私聊屋呢？还是说你自己已经想好你要选择哪一位成员，直接确认你自己的选择即可？好，你可以自己现在思考一下。要聊吗？我都可以。于雨涵聊不聊？都可以。我想去聊一下。聊什么呀？你要跟哪位成员去聊，还是多聊一遍？我跟于涵去聊一下。好，可以。先选一选我。啊？先选我。我是我想，如果是唱跳的话，肯定有 rap， 然后呢，我就觉得找一个 rap， 然后做我的搭档。我再选一个身形跟我比较符合的吧。然后呢，我可以就是承担一下 vocal 嘛，然后。但我如果是唱的话，其实啊，其实我们三个都懂的，其实一开始我也是二 v 二嘛，其实当时选的就是想的就是张俊豪，然后因为我觉得唱跳吧，因为我觉得也就是有那种就是跟那种。就比如偏那种说唱一点的唱将那种，因为很久之前我就认跟张教，就是我之前很久之前说过想跟他合作一次，因为我跟他也没合作过，然后其实我跟你也没有合作过，对，其实因为所以我就想尝试一下不一样的，对，
我也不知道，都行。对，我其实我其实都想尝试，都想都在尝试。对，那其实我这次我的想法啊，肯定就是这么就好，这都我的想法。然后你有做好决定吗？有。嗯，你我选张俊豪。那么我们现在目前就是形成的组就是一共是有三组，但是按照顺序来说的话是彤彤和天润占就是一组，然后张吉张泽宇占一组，朱志星和张俊豪占一组。那么朱志星和张俊豪，你需要向前面两组随便一组成员发起挑战吗？还可以不挑战，你必须挑战成功这一组，然后你们才能最终完成和另外一组在舞台上进行二 v 二舞台的表演。那要不你们两个再去聊一下。张俊豪和朱世新需要再去聊一下吗？我觉得有必要。好的，去吧。我觉得你说我们两个就是挑拉组嘛。我们两个，我觉得主要是那是抽签儿。嗯，都是。就是他有可能是五，有可能是神勇。对，我们两个神勇应该打不过。打不过的，就是。除非我们超常发挥。啊。那是真的。其实，因为他们两组都是唱歌的嘛。对，他们两组都是唱歌的。如果是抽到跳舞的话，主要是不晓得啥子节目。你问到没得？我也问了的。那啥子？一个纯唱和一个唱跳。啥子意思？就是他那个那就是二 v 二嘛。嗯。那两个就是有一个节目是纯唱，有一个是唱跳。我觉得我们俩肯定是唱的、啊、如果battle他们肯定是对面，我们 battle 对，那 battle 是会就是两个项都要 battle 吗？还是就 battle？ 没有，就抽签，是不是就抽抽到哪个 battle？ 要不我们赌一把？赌吗？谁要赌？那我们就battle毛哥嘛。要的 battle 秀。对，我们就赌是跳舞，但唱歌抽到了没办法，我们就超常发挥，没办法。好吧，没事不怕嘛，就这样。那我们就拜他们吧，就拜他们。好，来，请两位就是讨论的结果是，我们选择拜那个陈天润和童云坤组。现在请那个就是小猪和阿顺，你们这组派出一个成员来和天润和童童这组派出一个成员来划拳，划拳。然后谁划拳？谁赢了谁来抽这个签啊？抽了这个签就是代表两组 battle 只能选择这一个类型，然后四个成员都要准备一下，懂了吗？我们二和二组合允许成员来帮助你，但是本成员展示的片段必须得超过50%，能明白吗？也不能说全是一个人卡，那这不行。好，现在那个你们这组派谁出来划拳？朱日新，朱日新，张俊豪，反正都不抽你。好，天润和童童，你们这组派谁出来划拳？我来吧，我也来。一包，这把应该把三个要输，就一把啊，一把，四个钱儿，五，怎么这么多钱儿？好，只抽取一个，只能抽一个，选择。太气了。好，来对着镜头展示一下。什么？唱跳。啊，这个是什么东西、啊？又唱又跳，还是这个好开啊？这个我感觉看短暂的30分钟准备时间过去了之后，我们想问一下，那个就是朱日新和张俊豪，还有陈天润、童玉坤，四位成员有准备好吗？一般，差不多。好的，那现在我们请两组成员。你们自己划拳来，就是来抽一下我们的顺序吧。马老师，我有个想法，我们放弃。啊、为什么？为什么？我们唱首歌。什么？我们唱首歌。唱首歌？啊，但是我们不比。为什么呢？为什么呢？我不知道。啊，是你和天润同时商量的结果吗？啊，对对对。可以，你们俩可以先出来说一下理由吗？报告，准备不充分，对不起。唱跳类型的这个舞台准备不是很充分，是吗？其实也可以这样，就是你们自己单独出来先进行节目的演绎，但如果说因为你们抽到的是唱跳嘛，然后如果说不是按照这个
来的话，可能也会有相应的扣分。但是因为都是 battle， 不一定是说对方的表演就一定是完美的，所以说还是有机会的话也是可以再试一下。当然就是最终的决定权在你们自己，你们可以再考虑一下之后再做出决定也是 OK 的，可以吗？那我们就主唱吧，老师。来吧，你们俩谁先来？我先来。好的。记得多年前跟你手牵手，你都害羞都不敢抬头，只会傻傻地看着天上的星星，你就是那么的纯净。直到你收到上榜的通知单，我的心里就变得很乱，不知为你而痴心还为自己忧愁，只好就放你走。不明白，不明白，为什么我不能放得开，舍不得这个爱，你是一生一世不会了解、yeah、我明白，我明白，在我心中你永远存在，或许有一天你会怀念，可是我已不在。我只希望这所有能够让你欢喜，我才能放心走。不明白，不明白，为什么我不能放得开，舍不得这个爱，你是一生一世不会了解。我明白，我明白，在我心中你永远存在，或许有一天你会怀念，可是我已不在。 Oh no no， 或许有一天你会怀念，可是我已不在。 Oh no no， 或许有一天你会怀念，可是我已不在。哒啦哒啦啦，哦哦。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以为是歌唱家。17.5%，在我全身状态下，都有60%的几率翻车。今天在没有练身的情况下，只有20%的几率不翻车。来，我可以帮你唱一下。好像不。你最后一个人唱不了。北风毫不留情，把叶子吹落，脆弱的他选择了逃脱，叶子失去消息，风才感觉寂寞。这个冬天北风的痛没人能说，却不能重来过。
当时因为就跳舞这个东西一直都在外面嘛，没有那么去就是天天上舞蹈课，就可能啥都不太知道，然后就只能唱唱歌。然后那天唱歌状态也不好，所以那天就是垮掉的一个状态。不满意，毕竟我感觉我自己练歌，也练了这么久，感觉私下练的也还可以，但是这年就不行。破音儿，我真的搞不懂。你可以也说一下理由吗？我也是那个唱跳没有准备的很充分。啊，所以说你和阿顺你们也决定了是？没有，我唱。好的，好的，行。We say goodbye to safe and sound. What if, what if you are to find? What if you lose your mind? Waiting to fall behind is never fun. And when the lights start flashing like a photo booth and the stars exploding will be fireproof. My youth is yours. Dreaming skies be wild.It's yours, run away now and forever. My youth is yours. You're so loud, you can't ignore my youth. My youth, my youth, my youth is yours.因为当时我吉他呢，我跟他们比较平时唱，对，但是有点就是什么压力有点大，因为跟他们唱舞就很，就是因为其实我觉得秀儿他们是挺擅长唱歌的，对，所以肯定会有点压力，觉得对，而且我当时好像还是在他们唱完之后，是要帮唱是吗？哎，我想他帮我唱一下。好的，好的，来吧。声音我就 OK 抱歉忘了坚持到底怎么演，可是兴奋很难收敛，会是你有想几声才能接心跳的声音，砰砰撞的音，怕你声会听，赶快按下通话键，拉长耳朵，提高警觉，神经细胞全面戒备，你的电话绝不漏接， Ring ring ring， 爱的都是灵验，外交往外或是往内，月底再考虑多花费，这样的，然后秋秋唱跳了，结果冯一坤和陈俊瑞他们可能因为他们才回来嘛，然后可能没有准备好，然后就他们两个直接不是选择唱歌了嘛，唱。我和朱志星如果唱挑战冯一坤和陈俊瑞的整场应该赢不了，然后我觉得要不我还是唱跳吧，然后最后我唱跳了。
首先呢，现在我们看到最后的结局里面，四人组里面有两位成员已经是确认了的人选，一位是左航，一位是陈天润，也就是说我们剩下的其他所有成员都是选择五人。对，然后呢，那现在就是剩下的成员里面就必定会有 PK 的人选产生。好的，那我先公布一下在成员互选名单里面被多次选择且成员也选择了五人组的有哪些成员。好的，我们现在这边看到就是被选择次数最多的一共出现了有超过三个成员。啊，好，什么意思？最先开始我的意思是说是我们只会固定到三位，对不对？但是现在呢，有四位成员是同时选择了五人组，而且也被其他成员互选。以下这几位成员是被多次选择了的，有朱志星、张吉、苏新浩和张俊豪这四位成员。也就是说，这四位成员应该是可以固定在这个五人组合里面。那么剩下的成员，你们就是可以由后卫选择的成员向前卫选择的成员发起挑战。需要佟玉坤和于雨涵，你们向前卫成员发起挑战。我可以跑到四人组去吗？这个看大家自己的一个选择 ，OK 吗？好，现在讨论的就是时间留给张泽宇、佟玉坤和于雨涵三位。我填空位。那我 battle 吧。好，我来操。唱跳。紧张吗？啊，紧张吗？紧张啊，他没有气口。可怕的想念在活着。你跳啥？你跳好小啊！跳啊！老师，我可以。听不了，搞得这样。搞得这样。跳好小哎。反复看手机好几遍，就担心电池突然没。有没有感觉？给了你号码，怎么还不来电 ？Ring a ring a ring ring a ring a ring， 会不会是你也是寄生在连接？心跳的声音，砰砰中低音，怕连声会听，赶快按下通话键。拉长耳朵，提高警觉，神经细胞全面戒备，你的电话绝不漏接。Ring a ring a ring， 爱的和弦铃耶。也要声音甜美，口渴也要声音甜美，因为依然烧到沸点，我不怕熬夜，管它黑眼圈月。Ring a ring a ring， 爱的和弦连在进行，心跳的声音开始触动我的神经，反正你是否在等待，我一直在这边期待。Ring a ring a ring， 希望听到你说嗨。
有梦敢去闯，全世界一场漂亮的仗。雨路过操场，我却想赖床，能不能把完美放一放？再也放肆，推开推开梦里面的那扇窗，蝴蝶飞过了海洋。我们好好珍惜，好好感受着现在的时光，还能无所顾忌的让。也许童话里的情节是大人们说的谎，却能让我安睡到天亮。满山的泥土是我们的时光，光环的夏夜是我们的时光，青春的回忆都疯狂，才永远都不会忘，多远都不会忘。就是当时是唱跳嘛，然后因为确实没有学什么唱跳的，然后就唱了舞台的嘛。然后舞台的我确实也没有跳什么节目，一个唱跳就是我们的时光，一个唱跳就是 Ring Ring Ring。但是感觉相比之下 Ring Ring 可能更好一点。然后当时还在纠结，是把所有人的部分都唱了，还是就只唱我自己的部分。然后最后是唱了所有人的部分，因为感觉唱自己的部分其他部分不唱感觉有点奇怪。你先说分析吗？我觉得刚刚那个就单从这个 舞蹈就是这个他这个节目来说，我觉得章子怡要演得好一点，就是他表现得好一点，就他这个演绎就这个台风要好一点。我觉得啊好了，我吗？我觉得其实都就感觉章子怡唱得好一点，于涵跳得要好一点，然后我听一下你们的意见。然后我感觉呢，就是于涵的心理防线不是很好，对，就唱着唱着就突然就崩了，给我吓一跳。所以我觉得可能章子怡要好一点。对，觉得要是于涵他第一次那个什么，待会儿坚持唱下去。只要有梦想，有梦敢去闯。全世界一张漂亮的仗，雨路过操场，我却想赖床，能不能把完美放一放？再也放肆，推开推开梦里面的那扇窗，蝴蝶飞过了海洋。我们好好珍惜，好好感受着现在的时光，还能无所顾忌的让。也许童话里的情节是大人们说的谎，却能让我安睡到天亮。满山的泥土是我们的时光，狂欢的夏夜是我们的时光，青春。哎呀，调都错了。对，我觉得其实他完成度还挺高的。我觉得他也就是太高的地方也唱上去了。其实我觉得其实感觉差不多，其实我觉得。好，走吧，讨论出来了。知道了。我们刚刚那个就是四位成员有去旁边的小屋里面简单的商讨一下。那么现在四位成员有得出结论吗？我们选择的是章子怡。理由是从唱方面来说，章子怡要唱的相对来说要稳一点。然后呢？但是从怎么说呢，就是于涵就是心理防线比较低，唱着唱着突然就崩了，破防了。其实如果他就是把刚刚那边完整的唱下来的话，其实还挺好的感觉。所以说降低了这个就是有所扣分是吗？那个就是想确认一下章子怡是否代表了你们刚刚讨论的所有的内容，其他三位成员。好的，行，那个就是好，恭喜。
主要觉得选都选了放弃不太好的，那虽然放弃了不是说没有节目了，也有节目，但是毕竟选都选了，所以就是要就是我们不是秉承着站的这个理由吗？对，那肯定还是挺开心的呀，毕竟选了这个505，然后进到这个505。本来是想抽个新月的，没想到抽了一个我没有准备的唱跳，而且呢，我后面我们的时光，就是怎么说呢，就是连起来唱的话会很困难，因为如果按照自己的分词唱，然后呢，应该还是可以的。但我看张的语是唱了他们其他部分，我就唱，但是呢，我那个舞蹈动作有点多，感觉喘不上气了，然后呢，就觉得有点心慌了。但我舞蹈动作我差不多忘完了，我全靠蒙的，我感觉。我现在收到了就是二 v 二 battle 的评分结果，然后给成员们简单说一下我们最终的一个得分。那么恭喜朱日新、张俊豪最终获得二 v 二舞台最终舞台竞演的机会。预想当中的吧，因为当时状态非常不好，然后还选择高难度的歌曲，难上加难，自己给自己挖坑，自己的问题。那么接下来给成员们就是宣布一下我们三 v 三和四 v 四小组组成的规则。练习生根据公布的曲目及舞台演出形式进行选择，此环节以个人形式考核，综合评分前三位的成员将成为本曲目的出演成员。位置考核，此环节每首曲目设置了不同的位置能力，选择了相同位置的成员将进行对决，并获得个人评分，评分获胜者即可成功加入该曲目的最终竞演小组。好，来，现在我们为大家先播放一下三 v 三舞台的两首歌曲。这什么歌？这首歌曲现在这是播放的是原曲啊，然后我们就是会根据原有的一些风格，然后在这个基础之上进行一些改编。然后成员们有没有什么疑问？好，小猪说，我问这个是唱跳吗？对的。啊，好的。是这样子的，我们三 v 三基本上两个舞台是都会含有一些就是舞蹈在里面的，只是说多少而已。但是我们整场舞台下来，其实含这个舞蹈量的可能会稍微大一点点。下一首曲目是这样子的，我们会给成员们听两个版本，然后第一个版本是歌曲的原唱，第二个版本是我们会参考修改的一个方向，只是参考，好吗 ？OK， 对。在这个就是音乐结束之后，成员们有没有什么疑惑呢？主要是现在有点抽象，光听两个不知道那个改的是什么样子。那两个都要改？哦，对，两个都要改。现在我们就给成员们听一下我们四 v 四的两首 demo。Yeah.
然后这是 demo 吗？对的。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听一下下一首偏向乐队风格一点的一个 demo。好 ，OK， 成员们可听完了两首 demo， 这一首 demo 之后有没有什么疑问？这首歌的风格就是类似于这种的哈，就不变了吗？那其实这种就是旋律啊，还有包括它里面就是的这种一些唱的方式，还有内容曲啊，这种都还不错。我们个人建议是保留。好，那么现在请成员们来拿一下你们的意愿单，然后和笔。我们倒计时两分钟，准备开始啊。知道，舅姐，你想好了？想好了。我暂时没有写完。哎，三位三百，这个乐队，乐队吗？我感觉其实差不多呀。我身体下面有个皮肤的叫这个。冷着。你还要纠结一下呢？对对对，你选啥子？你选哪选？我想选三位三。我想选。一个都没选啊！你是怎么就想一个都没选？好的，那么现在我们就是盖世英雄组和那个龙的传人组，好，成员们就是可以准备一下，我们前面来抽签，然后到时候来算我们个人的综合评分。那么现在呢，我们先进行三 v 三的抽签 battle。现在是抽那个类型 battle 类型是不是？先抽顺序。盖，我交给命运。一，我不看，还剩两张，还剩两张，还有两张，还有两张，为什么？三。就这边你是什么？你不是一，交给命运。二，三，这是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是什么？那你就算四吧。你们有五个的吗？来，放你。要不一？哎，那我是五，那谁是一？我是一。哦。选的交给命运。哎，我。你要二，这个是四，哪个六进？朱鑫，你多少？一。五，一，左航，五，这就是交给命运吗？命运，对吧？交给我一个第五，这就是交给命运。谁去？哦，腿坤去。腿坤，我看你金手指。摇是我来吧，摇摇哎，腿坤，等一下，你刚刚之前抽了唱跳，你别抽了。他这次绝对抽的是唱，神之右手。我也感觉这回是唱，神之右手，绝对是唱。神之右手摸都没摸到，是唱跳，愣个都唱啊！乐器，来个唱跳，这里不可能有乐器哦。有两个字，我看到了，纯唱，纯唱，纯唱，求了呀，求求了，纯唱，我也求求我了，纯唱。跟抽奖一样，唱跳，唱跳，唱跳，一个瞬间的转折。好 ，OK， 那么现在我们三 v 三所有的 battle 顺序已经确定，包括你们的 battle 就是内容也已经确定。好，来 ，OK， 我们先确认一下是
盖世英雄祖先还是龙的传？来盖一，盖世英雄华盖世，一举一胜，赢得选，绝对选。石头剪刀布，石头剪刀布，石头剪刀布。哎呀，盖世。是甜点，想去电影院，而我却都现在远，你在委屈埋怨，我连生日都忘记敷衍，却只会要你乖一点点。那亏欠我自己总结哈，就是这么多年这种battle这种经验，就从2020年开始一直到今年2023年，就你上台battle的时候，你就不要以为这是一个battle，不要抱有太的想太多，比如说什么顺序啊，我第一个或者我第几个，会不会有什么压力，或者说哎呀，万一我上去忘词了怎么办？不要想这些，就是有的没的这种。平时练的怎么样，你就上台就是怎么样的。因为平常那首歌我练的也比较多，所以我也不是很慌，就是很。就是正常发挥，我也没有紧张。走不完的操场，原来笑成那么长，小学跑步的操场，原来笑成这样，时间的手翻云覆雨了什么，从我手中夺走了什么，闭上眼看最后那颗夕阳，美得
生命，不准等人成长，就可以修正过往。我曾拥有你，真叫我心酸。找了一首最近的练习曲来唱，然后就练了几遍，然后就上去唱了。就不是每个人都这么稳嘛，主要是你看那个比例嘛，就是你有四分之三的几率会进到这个，就肯定是比四分之二或者是四分之一的几率要大吧。他们都说我俩不错，携手度过欢乐就锁，日子算有了突破，带点甜旁人羡煞，我们的梦想逐渐兑现，但为何觉得这样的我们越来越像彼此的过客，同床一梦如此荒谬，都很快乐都很寂寞，这关系早已熄火。好，谢谢。每个人都缺乏什么，我们才会瞬间就不快乐，单纯很难，包袱很多，已经很勇敢，还是难过。许多事情都有选择，只是往往事后我才懂得，情绪很烦，说话很冲，人和人的沟通有时候没有用，或许只有你懂得我，所以你没逃脱，一边在泪流一边紧抱我，小声地说多天大楼渴求自由。是感觉当时那首歌听起来相对来说那个要好很多，我个人烂剧。
I fight myself, I fight God, just tell me how many burdens left. I fight pain, the hurricanes, so the day I work. I try to fight bitter, fall on my doorstep. Life, I live it here, put us some blood in the street. Put us on top of the building, government aid and we leave. Earthquake, the bottle drop, the ground breaks. The program was smoking on a scar face. Who need a hero? You need a hero, look in the mirror, looking at your hero. Who need the front lines, the ground zero. My heart don't skip a beat, even with hard time bounce but needle. Mass destruction, mass corruption, the source of suffering. Catching the deep ears, getting raptures coming. It's all prophecy, and if I gotta be sacrificed for the greater good, then it's what I gotta be. Take my pain for me, save my soul for me. Cause I'm alone, you see. If I gon' die for you, if I gon' kill for you, then I spill this blood for you.就是我当时那
那次《丑行径》，就那歌也算有点之前练的，然后也就那然后当时也没发挥好那种，然后呢，所以其实我能够就是有预测，就我唱完之后可能就有其他人，就我感觉我还是能判断的。你的预想当然是这样的，因为当时拿出来 battle 的那首歌就练得比较久，我可能觉得还是有一点胜算的，但是我承认我骄傲了，就那次发挥的就激动了之后发挥出来不如，然后有可能 battle 结果不理，所以说我承认我骄傲了，还是那句话，我不应该谦虚。最后的结果在我失误了过后结果就改变了，就发生的是我预想的结果，对，就当时有失误，然后也有一些就是可以理解为都是失误，就各个方面的失误都有。我认为呢，首先要端正心态，然后也意识到了自己音乐方面的薄弱的地方，就是实在要拿出来比的话，可能还做不到比较靠前的位置，所以说音乐的立场任重而道远。对，肯定担心的，因为当时我们说的不是纯唱嘛，纯唱的话就相当于除了陈天润和这个张琪他们两个声乐可能好一点，我左航和朱日新相当于是围着同就是在同一个情况下，就是我们三个那么，因为我们三个就是也不是说一样吧，可能差不多，就是这个啊，肯定是那个张琪和陈天润要比我们好一点，我觉得应该就是我们三个来争第三的。那首曲目当时唱的时候我感觉没有，就当时唱的时候已经是那个时候的最好的状态了，然后后面可能练了有一段时间可能比那一次还要好一点，但是当时 battle 的时候这的确已经是当时那个时间的最好状态。当时是因为我平时自己练的歌都还比较难的，然后就实在没有就是找了非常不错的找了能唱的歌，然后我就随机选了一首，就是直接在手机上点的随机，然后当时十分钟内顺背的词，所以也非常不满意，就是觉得有辱这个作品，我的错，我下次要重新挑战。然后又没有了，当时有点头晕脑胀的，都不知道该。现在我们的四 v 四，现在第一组的四位成员是不用参与任何 battle 的，然后第二组也有两位成员不用参与 battle，他们分别是张泽宇和左航，那么你们两位成功的参与到了，那么剩下的选择就是演唱位置的有三位成员，他们分别是张吉、陈天润和童宇坤三人，好，必有一战，你们来哪两个位置演唱位置，那么三人请分别准备一首纯唱曲目来进行四 v 四的 battle， 然后张泽宇和左航需要由你们俩来决定你们的队友。对呢，不，对呢，不。开始变短信。想一下，我第二个吧，还是第二个？我在清晨的路上，谁被我遗忘？我在深夜里旅行，谁被我遗忘？肩上的破旧行囊。
藏，多少坚强，不如全身赤裸，还给我那脆弱。明知这是一场意外，你要不要来？明知这是一场重伤害，你会不会来呀？哦，当疯狂浪漫送爱情离开，还有什么你值得感慨？如果风景早已都不存在，我想我谁都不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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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
也行吧。嗯，我感觉回回那个唱法虽然很惊艳，但是有点情感不是很稳定。我觉得舞台上也那么搞，玩脱了就脱了。我觉得我们乐队节目就一个吉他一个鼓啊，我觉得要有个琴，张吉得有个琴，陈建州和邓宇坤里面选一个。现在请那个小宝和小左说一下，就是你们就是观看成员们的 battle 演出之后，你们最终做的决定，然后也给我们简述一下你们做决定的理由和想法。那是第一个是这样的，第一个人选是陈建润，因为他台风比较炸裂，然后演唱比较稳定，刚好这个又比较热血是吧？感觉挺符合的，然后我们就选择了陈建润。嗯，然后是张吉，就是。你说吧，我说一个了。哦，就是，毕竟是乐队节目嘛，就是只有，对，还是要有个键盘或者钢琴什么的，对。然后佟玉坤，我们是一致认为，就是他的唱法很敬业，对，就是非常敬业，但是不太可控，对，听感可能相对来说，就如果舞台上玩脱了，可能就脱了，嗯，就多有得罪。好的，那就是最终恭喜我们的天润和小吉。那个，当时我是准备唱以前唱过的一首歌，然后，当时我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就是感觉这个血液就上来了。然后思想就是不正常了，就换了一首就是比较难的歌，然后就比较爆炸的歌，然后到自己就爆炸了。对，要哭怎么就哭了？那么就是经过我们就是辛苦的 battle， 然后呢现在也是成员们也付出了蛮精彩的表演，那么今天我们的这个就是第一站演唱会的内部 battle 就到这里结束了，然后谢谢成员们，拜拜拜拜拜拜。请大家多多关注时代峰峻 Pan Club B 撇撇扫描官方二维码加入 TM 家族高级会员，享受更多独家精彩资讯。